好歌一首接着一首，屏东分会用歌声鼓励民众捐赠骨髓干细胞。大爱剧场那西来很村的演员也特别南下和观众近距离接触，其中故事内容也和骨髓有关。当时宣布说我女儿得到这种急性白血病之后，我们也是很紧张。那医生说唯一的路就是先做化疗看看嘛，当然在做的过程也是寻求做配对的一个动作。而在音乐会现场，也不少年轻人挽起衣袖捐血建档。之前在台中就有这个机会，但是就是刚好没有，就是不碰巧。然后今天刚好来这边有看到这个活动，然后觉得很好，所以就想说就来建个档捐个血这样子。看到有人就是他朋友。就是有也是血癌患者，所以就在寻找那个可以配对的，就想说那我就上网申请一下。有妈妈带着女儿来捐血，还有20岁的大学生上网得知消息，他们要靠着自身的力量把爱传出去。大爱新闻李嘉欣、王昭忠，屏东报道。健康话题来关。